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空中大讲堂，我是国立台北商业大学刘汉宇刘老师。今天我要跟大家谈三零一条款跟 WTO 的关联性。在第二次世界大战发生之后呢，各国开始检讨战争的发生原因，除了政治因素之外，经济因素才是主要的原因啊。特别是1930年呢，那个时候世界经济大萧条，各国的贸易保护主义盛行，那么因此呢，这个各国都认为呢，急需建立一套国际的经贸组织这个网路啊，那来解决彼此之间的经贸问题。有鉴于此呢，各国同意呢成立了联合国之外，并且在布雷顿森林会议之中呢，提出要成立世界银行、成立国际货币基金会以及呢国际贸易组织。但是后来因为美国政府在 ITO 就是国际贸易组织的这个条约送到国会去批准的时候啊，遭到国会的反对，导致了这个 ITO 呢没有办法成立。那各国为了避免呢这个重组 ITO 的努力呢这个完全白费了，所以就把这个关税谈判的结果加上原来在 ITO 宪章里面的草案有关于贸易规则的部分把它加进来，所以签署了一个叫做关税及贸易总协定啊，我们简称为 GATT。那由于这个 GATT 呢，它是一项多边的国际协议，而且是一个临时性的协议啊，没有办法适用于服务贸易，也没有办法适用智慧财产权的这个范畴。因此呢，它需要建立一个国际性的贸易组织。因为 GATT 自1948年实施，一直呢实施到这个现在呢啊，就经过了八次的回合的谈判。那其中呢，以第七次的回合就是叫做东京回合，跟第八次的乌拉圭回合谈判最为重要。因为这两个回合的谈判除了包括了关税谈判之外，也包括了贸易规范的进行了广泛的讨论。尤其是在GATT 第八回合的乌拉圭回合谈判，从1986年一直谈到1993年啊，这是史上规模最大、影响最深、时间最久的一个谈判。这个谈判的内容呢，包括了货品贸易、服务贸易、智慧财产权争端解决啊。那这个回合的谈判呢，而且决定了将来要成立 WTO 啊，就是世界贸易组织。最后 WTO 终于在1995年的1月1日正式成立，总部设在瑞士的日内瓦，来有效的管理跟执行乌拉圭回合的各项决议啊，为利于各国完成国内的相关立法程序呢，所以各国都同意 GATT 跟 WTO 了并存1年之后 ，GATT 功能就要被 WTO 取代啊。那 GATT 呢，就由原先的单纯的国际经贸协定转化成为实质的国际贸易组织。那2001年啊，中共呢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啊，这个加入了啊。2002年的1月1号啊，我们中华民国是以台澎金马个别关税领域加入的。WTO 争端解决机制是在 GATT 争端解决机制的基础上所产生和发展的。那 WTO 争端解决机制是指的世界贸易组织处理成员方的之间的这个贸易争端的这个办法。那 WTO 争端解决机制呢，它呢是依据争端解决机制了解书 DSU 的运作而强调以规则为本，使得争端解决机制的这个运作呢具有稳定性跟可预测性。所以呢，这个争端解决机制定有呢明确的规则，并对案件的这个审议制度呢做了完整的时间表。那 WTO 争端解决机制呢，基本上是因为你违反了承诺，世贸组织的成员呢，他同意，如果你们这个认为其他的成员呢违反了这个贸易规则呢，那么他们将会采用呢多边贸易解决制度，而不是单边的采取这个行动。那如果被诉方没有在合理的期限内来自行执行这个裁决的话呢，那他可以实施这个报复啊。WTO 呢争端解决机制是一个不错的机制啊。那今天呢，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呢空中大讲堂。那接下来呢，我们将请到李元德律师呢跟我们一起讨论呢相关的实际的一些问题案例。大家好，这是智慧财产权法第18讲次。我们今天要介绍的是美国301条款与智慧财产权之保护。在节目一开始，让我介绍今天讨论的贵宾李元德李律师。你好，刘老师好，各位同学大家好，很高兴参与今天有关美国301条款相关议题的探讨。
今天我们讲授的重点呢，就是首先要让大家认识普通三零一条款，然后呢，接着理解特别三零一条款，然后最后呢，讨论三零一条款跟 WTO 的关联。我们已经好久没有谈这个三零一条款了，在2010年以前的录影有谈过，但是后来因为美国很少在用了，那么因此就没有用。但是现在因为中美贸易战又开始了，所以我们再重新讨论三零一条款。来，律师。好，那我们今天讨论的第一个议题是何谓普通三零一条款，何谓超级三零一条款。好，我们这个题目是要我们来认识普通三零一条款，请律师一起解答了。是，那么美国的三零一条款，它其中是包括了普通的三零一条款，这个是部分是针对自由流通贸易。那么特别三零一条款是特别针对这个智慧财产权的一个保护，超级三零一条款它是针对巨额公共工程或者采购案而言的。那么普通的就是一般的三零一条款呢，这个是根据美国这个贸易代表署啊，它的代表可以决定哪些国家对美国实施不正当或不合理的歧视性的贸易政策或者限制呢，以及应该对哪些国家采取这个报复行为。那三零一条款，好，是美国在1974年贸易法第301条的一个俗称。所谓三零一名单，是指呢列入名单的贸易对手国，美国总统可以针对美国厂商所面临的歧视、不合理或不公平的待遇情况呢进行谈判，要求对手国在行政面、立法面甚至司法面都要给予公平保护。这个条文呢原来是由美国白宫呢直接授权谈判，但是在1988年，美国政府成立了美国贸易代表署，我们称它 USTR 后呢，把三零一名单的检讨贸易对手国的结果分类，把它分成优先指定名单、优先观察名单、一般观察名单呢，那其中还有配合不定期的检讨，还有三零六的监督等等。超级三零一条款呢，是针对外国贸易障碍和扩大美国对外贸易的规定。超级三零一条款是针对国家，而不是针对特定产品，囊括所有不公平贸易障碍的超级三零一条款 （Super 三零一）啊。超级三零一条款、特别三零一条款、配套条款等等呢，是针对贸易具体领域做出的具体规定，构成了美国三零一条款法律制度的主要内容以及这个适用体系。它的配套条款主要有第一个，针对电信贸易中市场障碍的电信三零一条款；第二个，针对外国政府机构对外采购中的歧视性和不公正做法的外国政府采购法。基本上，我们再做一个简单的补充，三零一条款呢，如同刚刚介绍的哈，它其实是针对一般的自由贸易的流通的这个问题。那么在以前，为什么会有三零一这样的一个条款的产生，就是一个强国他这个要用他的内国法去影响到别国的一些对于他的这个自由这个贸易的措施。好，那么透过这样的一个三零一呢，强势的要求对手去配合他，我们称他这叫做单边的这个主义。那么后来在这个2000年之后 ，WTO 的这样的一个大家都签署进入这个 WTO 之后呢，其实为过去的十几年应该都是走向多边的主义，但是如同老师刚刚一开始提到的，就是最近因为美中贸易的谈判呢，川普政府又开始呢想要透过三零一条款呢，用所谓的片面单边的这个主义啦，来达到保护他国家这个贸易的一些要求。是，好，那我们知道这个刚才呢讲到是在1974年的贸易法案里面第301到310的这个条款啊，那美国贸易代表署呢，在每年的3月底可以向国会提交啊这个国别贸易啊障碍的评估报告啊，凡是呢对于没有办法对美国智慧财产权啊权利人或者是对业者提供足够有效的这个保护的话呢，他都可以进入到三零一条款跟国家的三零六监督条款的名单。那我们可以举两个例子比较的特殊的，就是说在2011年呢，他对于这个中国的这个清洁能源呢，就是所谓他的这个风力发电啊，他进行了三零一条款啊。那另外呢，就是他用超级三零一条款，在1989年对日本啊进行了贸易自由化的调查啊，他用了这个超级三零一条款啊。所以
我们可以知道美国呢，它是啊，正如刚才律师所讲的，它就是运用它的单边呢主义来进行了这个一个对于别国的国家的进行一个贸易制裁。第二个题目，何谓特别301条款？好，理解特别301条款。特别301条款，好，美国政府为了平衡进出口贸易的顺逆差，它的方法包括呢，对进口产品呢设定高关税，限定或减少进口配额等经济政策。那么相关法案最早是建于这个1962年的贸易扩张法，之后呢，在1974年推出了贸易法。那么随着美国进出口贸易赤字的加剧，还有它国内保护主义的抬头呢，美国国会在1988年呢修法提出了综合贸易与竞争法，在原先的这个301的条款基础上呢，发展出聚焦于智慧财产权相关的特别301条款。好，那么以及针对国家而不是针对特定产品南瓜所有不公平贸易障碍的超级301条款。那么受调查的对手国对手国可与美国政府进行谈判，或减少出口，或限制价格，最后没有能够达成共识呢，美国政府往往会提高关税来作为报复性的惩罚。特别301条款实际是呢规定在1988年综合贸易及竞争法第182条，它的名称应该是确定拒绝为这个智慧财产权提供充分有效保护国家，我们俗称特别301条款。它明确的规定呢，如果这些国家依据该国的法律呢拒绝保护非居民或国民的智慧财产权，包括了专利、商标、著作权或电脑软体，那么该国即拒绝对美国的智慧财产权提供充分有效的保护国。好，那么如果它采用非关税贸易壁垒的贸易措施，拒绝受专利保护的产品进入该国市场，这个措施违反国际法的规定或美国与该国缔结的国际协定，该国即为剥夺美国公民的公平地进入该国市场的机会，那么这个国家就有可能被列入优先国家。特别301条款国家又可以分成优先指定国家，好，还有优先观察名单以及一般观察名单。好，那么其中美国会在公告后六个月内呢对优先指定国家展开调查，而且进行諮商，如果不能达成协议呢，再决定贸易报复措施。优先观察名单与一般观察名单的国家呢，则不会面临立即报复措施或要求諮商，除非美国察觉有更严重的违反这个制裁保护的行为。如果美国呢认为当年度某一个国家有检讨需要，就会再把这个国家列为不定期检讨的对象。是，这个USTR 呢，他在考量呢，是不是要把你列入到这个优先观察名单呢？通常就会考虑到三个因素。第一个，这个国家呢，他是不是采取最繁苛或者是过分的一个行为措施来保护，使得美国呢没有办法公平的进入到他的市场。第二个呢，就是这个国家的行为呢，是不是对美国有关的产品造成了一个呢不利益的现实或者是潜在的这个影响。第三个就是这个国家是不是呢还没有就足够的有效的保护呢来这个智慧财产权的问题跟美国进行谈判啊。那一旦你被指定为优先国家的话呢，那这个时候就会有两个程序。第一个呢程序就是要经由任何相关利害关系人提起像这个 USTR 提起的调查。那第二个呢就是由联邦政府这个机关像著作权的注册呢这些呢去向他 USTR 提起这个调查，像这次对美国他就用这种方式那一旦呢提出来以后 ,USTR 在每年的四月份30号以前他就要公布你是不是优先国家。好，所以这个是有关于呢特别301条款的部分。是。好，那么第三个题目我们要探讨的是特别301跟 WTO 智慧财产权相关规范的关系为何。那么在1994年美国关于关税及贸易总协定之乌拉圭回合谈判贸易政策与谈判顾问委员会报告，好，这里面呢，针对TRIPS， 美国提出了四个缺失，在论述了 TRIPS 的诸多缺失之后呢，这个报告的结论是，在美国的贸易政策上有必要继续的使用特别301。这个意思也就是说呢，无论 WTO 对智慧财产权规范的协议为何呢，
只要符合美国经济利益的就要照用。那么 WTO 的 DSU 第一条规定，当 WTO 成员方就有关协定包括 TRIPS 协定发生争议的时候呢，都必须依据 DSU 来解决。 WTO 成立之后，美国政府为了履行 WTO 协定呢，做过一项行政行动声明，表示要按符合世界贸易组织的规则的方式来执行301条款。1998年，当时的欧盟向 WTO 提出关于301条款的争端解决案。当时的争端解决小组认定摘要如下。好，小组认定第一个，美国301条款、并没有违反 WTO 规定，尽管这个301条款不符合这个 DSU 第23条多边体制的强化，欧盟和 WTO 其他成员方呢，对他在这个 WTO 体制下存在的合法性呢，也提出了质疑，但 DSB 呢，并没有裁定301条款违反 WTO 相关规定。那么小组的认定对美国在执行301条构成一定程度的拘束，他虽然没有宣告美国301条款违法，但是美国不能径自认定他国法规或做法是否违反 WTO 规则，而且没有在经过 WTO 裁决之前呢，片面实施贸易制裁。还有没有要做补充？是，这就是刚刚我们在第一题提到的，就是在有了 WTO 之后呢，应该在成员国之间呢，如果有争端出现的时候，应该要采取 WTO 下面的争端解决机制，而不能再用过去的呢片面的单方的这个主义的这样的一个立场呢，直接的在马上就用他的国内的这个301条款了、去制裁别的国家。是，因为我们 WTO 的这个规定呢、这个原则上呢、它是呢禁止成员国采取单方面的这个片面制裁行为，因为它是主张的这多边的协议啊。但是呢，这个刚才讲到1998年的这个美国跟欧盟之间的一个诉讼呢，它并没有因为呢这个诉讼而确认 这个301条款呢是违反 WTO 的规定的啊。那么在这种状况下，但是他也没有承认301条款是合乎规定的，而是他是告诉你说，根据呢 WTO 的规定的第23条呢，这个 DSU 的第23条，就是说你一定要先经过了一个 DSU 的程序啊，这个如果程序还没有用尽之前呢，你是不可以呢去用单边的行动的。那现在呢，美国是不管你这一套啊，美国他就直接就是用301条款发动的制裁之后，那你不服气，你再去 WTO 去诉讼。那各位知道呢 ，WTO 呢，它是从 GATT 啊 GATT 啊这个衍生过来的。那在 GATT 里面呢，它原来是21条的争端解决机制。那在这个 GATT 的21条里面呢，它原则上呢都是从政治的考量去解决。但是在 WTO 的争端解决机制里面呢，它既有政治的解决，又有所谓的这个司法的解决。那在政治的解决这个部分呢，就是所谓的协商啊，协商啊，这个调解啊，斡旋啊。那就是说，如果我们现在举的例子来讲，就是中国跟美国的贸易战好了。那假设今天美国呢，他利用了他的这个1962年的这个贸易扩张法232条款，也就是现在的301条款。那用232条款，比如说美国对全世界进入到他美国的钢铁，他要苛征附加关税的25%。好，那现在如我们台湾也在内被制裁在内，那现在如果我们认为说你这个是不符合的，那我们只能去 WTO 去争端解决机制里面去处理。但是实际上美国是不应该这么做，他应该是说，哎，你如果有倾销或者是你有这个补贴，那我应该先去 WTO 去争端解决机制去处理，然后再来对你做片面的行为，因为这个是 WTO 的规则嘛。那现在反过来呢，变成说我们要去跟他去主张协商。那根据 WTO 规则，你协商提出之后10天之内他要跟你协议，那协商如果他同意了，那你就要在30天之内要去协商。那协商完了以后，如果协商不成立的话，那我们就要组成专家小组。那专家小组呢，接受以后，在30天之内他要组成，那至少要到下一个会期的时候，他要组成一个专家小组。那专家小组决定了以后，他们就会来进行调查。完了以后呢，他会做一个裁决。那裁决以后呢，如果你觉得这个专家小组的裁决你不能接受，
那么你可以去申请呢上诉法院啊。那现在美国呢，他就杯葛了 WTO 啊，他上诉法院呢，我们总共呢，目前呢，就是说有七个法官才对，那但到现在只剩下一个，那美国不让他补嘛。那上诉法院要开庭的时候呢，最少要三个法官合议庭，但是你现在就没有办法开庭了，对不对？那所以呢，就是说 WTO 呢，原则上呢，它应该是原本我们认为它是比 GATT 好，因为我们不希望利用保护主义来造成呢世界上经济的一个衰退。那因为人类经过两次的世界大战，那都是因为经济因素引起的。那如果说大家还实施所谓的关税障碍或非关税障碍的话，那这样子会对整个世界的经济造成影响。那么因此呢，这个在1995年成立的 WTO 之后，就希望说进入到这个地球村，大家就把这个关税障碍或非关税障碍给它免除。但是在从事国际贸易的过程之中，虽然 WTO 主张的是自由化，但是总是难免会碰到争端嘛。那如果碰到这个争端的时候怎么办？那我们刚才讲，那这个时候你就要进入到 DSB 的这个 DSU 程序，那进入到这个争端解决机制的这个程序里面来处理。那如果我们刚才讲，如果你今天经过了专家小组的裁决，你不满意的话，你可以去申请制裁对方，啊，那制裁对方的时候，这个时候美国就可以利用301条款来制裁对方。那对方呢，就可以主张反制裁，就是他可以有交叉制裁。那可是现在呢，就是说，因为 WTO 上面呢，美国用的这个301条款。那我们刚才说，因为在这个对欧盟的诉讼这里面，他并没有确认这个 WTO 的条款啊跟301之间的这个关系到底如何。他只是告诉你说，你可以用301，但是你要先经过争端解决机制。那现在美国没有经过争端解决机制，他就开始制裁你。好，那现在欧盟也好，是中国大陆也好，他们就同样的进行了反制裁。其实他们也违反了 WTO。所以我就很担心，就是说 WTO 呢，因为这个美中之间的贸易战之后，这个争端解决机制的小组不能够运作，它既不能裁决美国是不对的，也不能裁决美国是对的。如果裁决美国是不对的，川普说我要退出 WTO， 那你 WTO 就走不下去。如果裁决美国这个用301条款是正确的，那每个国家都学他这样。所以现在来讲，就是说301条款，刚才陈如律师所说的，啊，这个 WTO 是不容许你单边的主义的单边行为，可是呢，他也没有说你这样子就一定是错的，所以这个问题才是比较麻烦的。啊，律师，那你有没有什么要再做补充的？是，陈如老师刚刚所说哈，就是虽然我们现在有 WTO 的这样的一个世界贸易组织，但是呢，强国如美国呢，他还是呢不会放弃他单边的制裁的这样的一个机制，所以我们作为这个学习，我们可能还是要来更加的了解它的所谓的特别301，因为这是跟我们的智慧财产有关系的这样的一个规定了。那我们就整理一下美国他们这个特别301的一个调查流程图。那个美国贸易代表署哈，他们在每年的3月31号之前会公布所谓的各国的贸易障碍的一个报告，我们简称它的 NTE National Trade Estimates。那么 USTR 呢，它应该要在 NTE 报告公布后的30日内来认定两件事：第一个，拒绝提供充分而且有效的智慧财产权保护，或者是没有给予仰赖智慧财产权保护的美国企业公平公正的一个市场进入机会的这些国家；第二个，那对于这个符合刚刚讲的那个第一个啊的优先指定国家。那么接下来的程序呢，他就要征询 USTR， 就要征询公众意见之后呢，提出一个特别301程序的相关名单。这个相关名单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第一个叫做优先指定国家。好，这个 USTR 必须要30日内决定呢，要不要启动对于这些优先指定国家启动301的调查。那么第二个名单是优先观察名单，这个优先观察名单是针对刚刚列入优先观察名单超过1年以上的呢，那个 USTR 它需要在90天内呢提出要求相关国家改善智慧财产权保护的行动方案。好，那么在接下去这个行动方案提出1年之后呢，如果相关国家仍然没有符合他们提出方案的这个
制裁的保护水准的话呢，那么美国总统就可以采取适当行动，比如说就启动了这个301的调查。也就是说这个优先观察名单可能要往前推，将来这个国家可能就变成优先指定国家。那么最后除了这两个名单之外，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一般观察名单。那么我们台湾呢，在1992年曾经呢被美国用特别301条款指定是优先指定国家，就是排名在最前面的，是最严重的一个状况。那么当时是因为呢 USTR 在1992年4月发布的新闻，美方认为我们是特别301的优先指定国家，因为呢当时台湾虽然正在推动相关的一些智慧财产这个保护立法的工作，可是进度太慢了，而且缺乏相关的这些法则，导致呢台湾长期以来没有办法有效的来保护智慧财产权。所以在这个当时1992年 USTR 就在五月间呢针对我们台湾启动了301的调查，宣称台湾没有给予美国专利权人呢充分而且有效的智慧财产权的保护，调查期间有六个月。那么 USTR 也在同一天呢就台湾把我们列为呢优先指定国家的这件事情呢征求公众的意见。那么之后呢台湾提出了改革智慧财产权的体制的行动计划呢，所以美国贸易代表署也就在同年的1992年的6月呢就终止了调查，也撤销了对我们台湾属于优先指定国家的一个认定。那么这个案子的最后的发展就是美国继续在1993年呢把我们列为优先观察名单，而且要求台湾提出立即的行动计划。那么往后数年就持续依照这样的计划呢一路的呢来检查检视我们呢对于智慧财产权的一个保护的情形。是，好，谢谢律师的补充啊。我们的这个整个智慧财产权法的这个讲授啊就到这边。我们一开始来介绍了著作权的部分，接着让各位了解商标权，然后再来了解这个专利，最后我们再讨论到营业秘密，然后跟公平交易法。然后因为呢这个现在美国301条款又重新启动了，所以呢我们又开始在讨论301条款跟 WTO 之间的关系。所以各位呢刚才律师提到1992年这个部分呢，这逼迫我们台湾呢就对于著作权商标权跟这个专利权的这个法规呢开始做这个修正，尤其是在著作权在中美商务谈判的时候呢我们被压迫的很多，所以我们就必须要去赶快去修法，免得我们将来这个贸易被制裁到造成台湾经济上的一个困难。所以各位观众朋友大家要知道说，对于保护智慧财产权的重要性不仅仅是对你个人的权利，对于整个社会国家啊，它的经济贸易都有很大的关系啊。那我们呢这个学期的这个智慧财产权呢法律啊就介绍到这边，谢谢各位的收看啊，感谢，再见。